在穿内裤。作者 Jerry Chapman。 蔬菜穿内裤。内裤。我穿内裤，我穿红色的内裤。你穿内裤。我们都穿内裤。有大的内裤，还有小的内裤。哎呀，这个内裤太小了。脏的内裤。对，好脏啊。还有干净的内裤。旧的内裤，我不喜欢旧的内裤。还有新的内裤。严肃的内裤。还有好笑的内裤。哒哒，看我，有星期一要穿的内裤，星期一要穿内裤，星期二要穿内裤，星期三要穿内裤，星期四也要穿内裤，星期五穿内裤，星期六穿内裤，星期天一直到星期天，每天都要穿内裤。男生的内裤，还有女生的内裤。孩子的内裤，还有宝宝的内裤。等一下，宝宝不穿内裤，宝宝穿尿不湿。哇，宝宝们哭了，对不起宝宝。但是关于内裤最棒的地方是，你来猜一猜，你在哪里都可以穿。只要记得在外面穿衣服就可以了。耶，穿好衣服可以出去玩了。我们来复习一下吧。内裤 underwear， 大的 big， 小的 small， 脏的 dirty， 干净的 clean，旧的 old， 新的 new， 严肃的 serious， 好笑的 funny。 蔬菜穿内裤，
谢谢观看。Thanks for watching. If you like my video, please give me a thumbs up and subscribe to my channel. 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帮我点一个赞吧。谢谢观看。Bye, see you next time.